朋友们，刚才呢，我樊创去了梅西的四季酒店的现场，但是呢，有一个问题想让现场的梅西球迷们帮个忙啊，我的话筒没开，有没有录现场视频的？后台私信一下樊创，樊创给大家把视频这个后边的背景音再给大家放进去。把那照片也发给你。跟董老师，我们在这儿待了很长时间了，看这个视频还是没有背景音。都是好朋友，背景音没有，麻烦各位了，真的麻烦各位了，谢谢梅西球迷们，把原视频有的您私信我发给我，谢谢，抱拳了，这一个手啊，抱拳了，这手录视频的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抖音。